今天大壮三人又开始了他们的作死挑战，他们中的2个人会被关进铁箱子中，100个按钮中隐藏着各种各样的工具，每个工具可以使用3分钟。最先从箱子里逃出来的人将会获得10万美金的奖励。记得长按点赞，每天都会好运连连。挑战开始，他们决定今天由铁蛋来作为裁判。大壮和老王进入箱子当中，大壮和老王决定使用猜拳的方式来决定谁先开始。大壮获得胜利，第一个选择按钮，他按下第一个按钮，获得了一个手动冰钻。大壮穿上防护装备，就开始干活了。很快时间就到了，大壮只是破掉了一层墙皮。主持人铁蛋收回了老王的工具，轮到老王选择，他选择了一个他最爱的绿色按钮。主持人铁蛋给了老王一个牛角，大壮表示那么小的牛角能干什么？今天自己肯定是能躺赢了。老王戴上手套就对着墙面一顿乱砸。老王发现小小的牛角造成的伤害并不比大壮的钻头差，这他信心满满，他相信自己一定会获得胜利。接着大壮继续选择按钮，铁蛋给了大壮一把钳子，老王拿起钳子继续扩张洞口，但是钳子并没有那么好用。大壮的一顿操作猛如虎，然而到时间结束，对洞口也没造成什么实质性的伤害。老王嘲笑大壮白忙活了半天。这回老王选择了一个蓝色的按钮，主持人铁蛋给了老王一把扳手，还有一对拳套。他告诉老王必须戴上拳套使用扳手。老王戴上拳击手套之后勉强可以握住扳手，但是很难用上劲。于是老王猛砸起来，只能靠着大力出奇迹，最后也没对箱子造成什么伤害。再次轮到大壮选择按钮，这次他必须完成挑战才能获得工具。他需要操作遥控车，跑过所有纸杯，并且不能碰到纸杯。大壮挑战成功，铁蛋直接给了他一把屠龙刀。大壮很快就完全破开了墙面第1层，隔壁老王都看呆了。然而时间到了，大壮并没有把屠龙刀还给铁蛋，气得老王玻璃，大骂大壮完赖。老王这次选择了一个橙色的按钮，铁蛋给了老王一个迷你锄头。老王表示非常的顺手，只要锄头挥得好，没有挖不到的墙角。最后老王这边也撵上了大壮的进度，接下来又轮到大壮选择按钮了，会是什么？铁蛋这边还打起了关子。最后铁蛋悄咪咪的从后背拿出来了一个淋浴头和一个面具。铁蛋表示二狗必须戴上面具才能使用淋浴头，然而二狗砸到了最后，也没有造成一丁点伤害。这一局老王的运气也不是很好，获得了一个抛光机。老王带上装备，这玩意儿看上去很唬人，实际上却用处不是很大。老王干了一会儿，他表示手都酸了，没想到抛光机竟然只割开了一根竹子。时间到了，铁蛋直接拔了老王的电源。接着铁蛋获得了一把非常小的锯子，他认为这个锯子一定能锯开竹墙，非常高兴的直接开始破墙了，尝试了各种姿势，最后也只是锯开了一根竹子。挑战进行到现在，2个人的进度还是一模一样。又轮到老王选择按钮了，这次他也抽到了一个挑战，完成挑战才能获得工具，1分钟之内削完铅笔。老王表示这么简单的挑战是个人都能完成。老王这次获得了一把破墙神器开山斧，然后开始施展成咬金的3板斧。这一层的竹子基本上都已经被消灭了，露出了下一层的蜡烛墙。这回老王已经开始领先大壮了。终于轮到大壮按下按钮了，他这次会获得什么工具呢？是一把冰镐，看着威力应该不错。大壮迫不及待地凿起了竹子，有点效果，但是也没破坏多少，看来也是一件中看不中用的工具啊。又到了老王选择按钮，这把他获得了一个热熔枪，正好可以用来融化这一层的蜡烛墙。开关开启以后，很快蜡烛就被融化了，这一层的蜡烛已经被融化掉了大半。老王被烟熏的差点倒在了箱子当中，但是此时老王已经领先大壮很多了。这一轮，大壮这边一把获得了一个木质的大砍刀，计时开始，大壮开始砍向箱子，好像还可以砍下来一点残存的竹子，但是跟老王相比，你这个伤害还是有点小的可怜。又到了老王选择按钮，这局他获得了一个旋转的手刺，随即老王就给墙面做起了按摩，又捶了几下。时间结束了，也没有造成什么伤害。老王表示这个工具实在是太没有用了。接着大壮又按下了一个按钮，这次竟然是一把大锤子。大壮非常的兴奋，高兴的嗷嗷大叫8080。这是大壮弯道超车的关键工具，然后就一锤一锤砸向了箱子的墙面。大壮成吨的暴击开始向墙面输出，没砸几下就给前面砸出了一个小洞。大壮激动地向老王炫耀着，然后抓紧时间继续输出，再来了几锤，箱子最外层的小洞已经变得越来越大。大壮继续扩大洞口，计时结束。此时洞口的大小刚好可以让大壮逃出去，因为洞口有点小，大壮在出来的时候差点被卡在了中间，最终费了9牛2虎之力才爬了出来。
挑战结束，大壮获得了胜利。铁蛋给他发了10万元美金的奖励。铁蛋偷偷藏了1000美元，想要给老王，却被大壮发现，直接抢了回来。宝宝们，果是你多长时间能逃出来呢？继我们的老王大铁蛋2狗4人组将会继续进行他们的作死挑战。下期他们将要到零下20度进行捉迷藏比赛，谁能坚持到最后不被发现，就能获得10万美金的大奖。如果大家都很喜欢这个沙家4人组，那就请大家多关注我们。这期的挑战到此结束，我们下期见吧。